后刘海的小熊雪花冰，48种表情排列组合，萌翻了。鲜黄色的超大冰柱，第一层铺底，接着往上叠高。左右两侧放上夹心饼干、黑白巧克力片，做出俏皮表情，堪称高颜值的冰。小熊冰就是非常的可爱，然后造型很可爱，配料老板也很用心，我觉得吃起来很好吃，就是忍不住就是一口接一口。没有加一滴水，西瓜汁，然后中间是牛奶口味。粉白双色雪花冰模样超萌，咬一口冰搭配芋圆、地瓜圆、汤圆，冰凉中带有 Q 弹口感，多一个层次，就是它吃到冰又可以吃到冰过的果肉，就是会增加那个雪花冰的层次感。夏日消暑，云林这间冰店标榜一年一度限定，因为业者在端午节当天用曝晒一小时的50水制成冰，或者下去就盛起来嘛，盛起来，对啊，然后我是盛三大桶这样，再晒太阳，还要煮沸嘛。除了标榜使用50水，其他原料皆相同，入模冰冻固定形状，做成花生口味的冰棒，也有巧克力桂圆口味的冰饼，很酷，第一次听过50水用来做冰棒。也由于数量有限，询问热度不低，限定冰品一年一度，噱头十足。三立新闻吴坤宇、刘怡的综合报道。